你读过最狂的诗句是什么？少年应有鸿鹄志，当驱骏马踏平川。纵有狂风平地起，我欲乘风破万里。一生转战3000里，一剑曾当100万师。春来我不先开口，哪个虫儿敢作声？男儿不展凌云志，空负天生8尺躯。旁观拍手笑书狂，书又何妨，狂又何妨？